今天有点虾哟。表弟好勤快，那你想赚钱，你能不勤快？现在都是虾，现在都是虾，小黄鱼都还没来呢。退潮刚刚开始就是捡虾。我靠，大带鱼！哇，这个挺大的，这个挺大的，这个大，好多虾啊，今天。滴滴牛还没到，滴滴牛还在睡觉呢。滴滴牛，等它鱼都跑光了，这你再玩个半个小时，它能有多些虾都跑没了。虾只有刚退潮的时候有。哇，有没有大鱼不知道，虾反正是有的。那么多小鱼丢了，可惜。咱们挑好吃的呀，这小杂鱼又不怎么样，弄得还麻烦。哎呦，是吧？哎，又是个大虾。哎，大带鱼，这个大，现在这个好肥哦！哎呦，双标，先挡住，等它不够了再捞起来。好，第一条双标。小鱼捡出去，等一下脚又变炸了。好，三条了啊！今天带鱼算是比较大的。还跑出来。哎，又来一条，又来一条。哎呦，4条了。带鱼的季节。小黄鱼。哎呦，好，双标，第二条。哎呀，红色的，这是不是九节啊？九节虾，这就九节虾。前面又有一个大虾，看到没有？哎，看到了。这里面还有一根，不要倒出去。看到了。哎，大虾爽啊，这种好吃，老铁们，这个叫南美白虾，后面是水。